接下来要教的算重点，可是会考的都教过了。台风，第一个什么季节？教过夏秋两季，月份七八九。再来的灾害有强风、豪雨、暴潮。各位在台湾活了这么多年，都知道台风来的时候会刮大风。那大风就会吹垮树木，吹掉招牌啊什么之类的，然后造成一些危害。大风，各位都知道，台湾来说会下大雨，会有豪雨，有了豪雨就会有山洪爆发、洪水，会有土石流，然后造成一些灾害。所以有强风，有豪雨，啊，最后一个叫暴潮。暴潮就是海水的水位升得特别高，会升得特别高的原因有两个，一个是风吹的。一个是它是低气压，会把水吸上来，会把水吸上来，所以呢就潮水，然后就有海水倒灌啊什么什么之类的问题。所以第一个会考的叫做什么季节？夏秋两季，带来灾害有强风、豪雨、暴潮。OK， 再来这也是会考，会考。我们上个考试可以画个图来问你。我们讲过有个地方雨势会比较大，因为地形抬升三个字。那么地形雨不是地形雨类似气温变，迎风面，记得吗？迎风面。另外一个也会考的叫做经过台湾海峡会引进旺盛的什么花沟？西南气流。就是迎风面雨势大，我想不管要画个图，画个台风，问你说哪边雨势大？两个地方雨势大嘛，一个叫做迎风面雨势大嘛，二叫做接近台风中心雨势大，好，就是，然后再来就西南气流，这都是会考，也是我们教过的。接下来就告诉你一些话，告诉你说警报期间啊，船只回港，这个应该是渔民都会做，后面叫做民众要避免登山及水上活动。好，一句话叫你不要去就不要去，不要硬要去，还要找人把你救下来，就还叼来叼去，叼一大堆，让人叼他起来给他吃的不够，对，不要叫你不要去就不要去，不要浪费社会资源。我等一下讲故事给你听。然后就是要注意有没有海水倒灌啊，什么什么之类的。然后呢，要注意固定好，这个应该在台湾活这么久了，应该都知道了。台风情况每次都讲一样的话，叫你要固定好你的招牌啊，要注意一下啊，有没有海水倒灌了什么什么之类的东西。OK， 然后呢，这里告诉你，哒哒哒哒哒哒，啊，河流水量较少啊，不一定要，有时候你看到河啊，河床很宽，中间河只有一点点，旁边都没有东西。那个是因为台湾的水位会很大的变化，那个就是要让水淹起来是有路走的，有路走的。然后呢，所以那里不适合去做别的事情。可是台湾同胞的很勤俭，你看那地空岸那边好可惜哦，去种菜，对，种菜还好，就盖个篮球场啊，弄成一个停车场啊什么之类的，那其实都是有问题，那都是有问题。那个。台北市哈，我们有个堤外停车场，堤防的外面，每次台风来就到它的时候，赶快把车开走，因为它把水门关起来，你放外面淹起来就被泡在水里面去，就有些死老百姓呢死都不开，以前就把它拖走，然后给他违规停车的罚款，可是也不多嘛，1000多块钱，千把块钱，后来市政府就收到火了，以后这种车都全部都依照妨碍。用水利法妨碍行水，用万起跳来罚款，看你开还是不开，这就要死了，把你弄走 ，OK， 啊，就是啊，那些东西都不适合去做一些设施的，会妨碍行水。啊，刚刚跟你讲说，叫你刚才跟你讲说，叫你走就走啊，不要跑去外面玩耍。我要讲故事啊，故事是我朋友在脸书上，那种他的朋友在脸上留话，彼此对话的过程。他就是讲，他贴了一个报道，报道没有看，我知道他就讲浪费社会资源的意思。然后呢，底下他的朋友帮他回应，他说他去外面玩，家里警铃响，警察来帮他警铃关掉，他收到一个
80块钱，80美金的账单，还是欧元，80欧元的账单。然后朋友回他：“你们德国算好，如果是我们美国警察去把你家门打破，进去搜一遍，门坏了自己修，自己修。”然后他还说：“我坐救护车，坐一趟400美金。”我靠！台湾有人把救护车当小黄哥，当小黄用，免费小黄用，一趟救护车400美金。我一趟收你400美金，看有没有谁还把它当小黄用？啊，400美金。所以，哎呀，上次那个王丹调过啊，他说要回国，然后朋友就别说他什么土特权什么之类，他就说他在美国进去医院，身体不舒服进医院量一次血压，没理他了，再来一次再量一次血压还是没理他，就离开，1750美金，他说对，他说对错了，不对，1750美金，就只量了。两次血压，就是说两次血压 ，OK， 好，掉到这里，然后台风来袭，这里到高处，那很正常啊。就像台北市都有这种伟大的，因为古时候很多人都被不晓得就被弄坏，以后你大家都知道了。晚上台风来袭，晚上回家就把车停到地下停车场，然后第二天它就变泡水车。因为水都流到地下室，就淹起来。对，淹过两次之后，大家知道说不可以停下去，除非你确定你们家的地下停车场是用挡水闸门，可以把水挡住。否则的话，停下去，你可能第二天就是泡水车了。然后后来就政府就说，那这样怎么办？所以他就是来办，就开放高架桥，可以停车，大家可以停车。如果连高架桥都淹起来的话，台北市大概就没有了，台北市大概就没有了，所以就让你车就是让你撤离到高处，撤离到高处，然后叫你第二天什么再把它搬走 ，OK， 就是这看一看就知道一下就好，这种是注意上都是应该是你在台湾活这么久都晓得的事情 ，OK， 这个天母活动考过，天母活动考过，1667，还没考过，这个那个我们莱雅是也考过了，不过天母考过，打个电话，然后听了相关的消息，让知道一下。现在的人打电话，有些时候还在打，但是正常的话，一般人现在电话当然不用打电话，没有，我都会打，就直接上网，就上网看，上网看就知道了。OK， 好 ，OK， 就是这样的，简单的台风会考的都教过了，把它注意一下就可以了。